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就有关于电子书的部分。除了刚刚我们看到这个叫做中小企业网络大学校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现在这个叫国立公共资讯图书馆，也就是以前的国中图，啊，它上面也有，所以你也可以到这边，只要你有办理借书证，这个借书证不局限在什么？不局限在就是那个叫做，一定是中部地区的，你可以。就是别的地方也可以，好，只要有的话，你就可以进到这边。它里面呢，就有一个叫做数位资源吧。有一个电子书，虽然现在电子书的这个藏书量相对不是那么多，但是你可以在上面直接看。好，我想这个是最大的，你只要用你的身份证字号跟预设的密码，预设密码好像是你的出生年月日的月跟日四位数，好的，这个你可以参考。那比如说像这个，你如果想要看的，它有提供就是你直接线上阅读，或者是什么直接用那个阅读器阅读的都有。这里有没有？这个已经被借走了。好，所以你看它的那个，我记得借阅这边它就有了哈。我换一个，好，这个。哇，好，有在这里，这样有没有看得比较清楚了？对不对？你可以直接线上看，也可以，你也可以用什么 notebook、iPad 或者 Android 直接看。它也有这种不同平台的，好，这个是给各位稍微参考一下，这里也有这样的资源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叫做台湾云端书库，这个的部分哈，目前是只开放高雄的，它现在有做一个就是叫做限制，它这个月开始有限制，因为它发现流量太大，好，所以它目前有限制，就是要在高雄地区的，就是你的那个地理位置要在高雄地区才能够借阅。但是你要办这个证，不见得是要高雄人哦。你可以办证，不管是台中还是哪里，只是你借的时候，你的那个地理位置必须是高雄的。好，那它上面一样，就是有很多这样的地理，就是那个像绘本啊，像我们比较有机会看绘本啊，因为小朋友还小嘛，所以有机会看绘本呢，你就可以，我在这边看到哪一个，就直接滑过去，滑过去，我记得有，然后翻过来，现在还在。下的哈，有没有？你可以试阅，也可以借阅，但是借阅它就会把你判读你的那个地理资讯，好，所以这里也是一个。那其他的，我想你就参考看看就好了，好，参考看看，因为像这个所谓的国家图书馆，它上面很多啊。国家图书馆在哪里？在那个中正纪念堂后面，好，在后面那里，它也一样。会有这么多的电子书让你去看，啊，一样你可以透过就是这个借阅的方式，其实就找到很多的资源。OK 啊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请问一下，就是电子书啊，如果说你有碰到需要使用的讯息的时候，有没有可能做一个对，或者是它有的阅读器有提供列印功能，甚至其实电子书有一个比较大的、比较重要的是要怎么样？可以做全文检索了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大部分我们现在很多书是不能进行全文检索的，对不对？那所以你要进行全文检索，基本上电子书如大多数有一些应该现在慢慢会有，早期的电子书可能就是只是图像式的，好像扫描进去一样，没有。事实上有一个地方各位可能没有注意过哈，您到 Google Play。你没有注意过最近有不一样吗？有没有个图书？这里，这个我们补充一下，其实这个图书很重要， Google 有可能未来就成为什么全世界最大的图书馆，因为它在这里的除了就是那种免版权的，就是可以 free 直接在线上看以外，有一些像比如说像这些啊，可能是不是有就是属于那个付费的，但是不管是付费还是免费，他们最重要都可以做全文检索，也就是说今天如果我想要找这个叫做好这个到台中的哇
这里，因为图书的部分哈，你可以，因为我现在没有用这个登录，好像没有，你还没有任何书籍哈。我的书这里，你可以直接查那个什么，就是，好，假设我找台中好的了哈。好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跟台中有关的，对不对？那我点进去，它的搜寻。4月免费阅读版，好，有没有看到这个搜寻？不管你是付费还是免费的，我可以在这里直接找。比如说我要找台中有新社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这个里面有没有。没有，大坑。有没有找到？对不对？在这边，你了解了吗？如果是，也就是说，左手边是因为这个部分没有那个免费阅读的内容，那如果有的话，它会列示的出来。那么右手边找到的这个部分，是不管是属于付费还是免费，它都会做整本书的全文检索，而且它有没有告诉你在第几页，对不对？你了解哈？不管你是本身拥有纸本，或者是你还没有的，你至少知道那关键字出现在哪里。好，所以这个对于其实我们找资料实际上是蛮大的帮助了。这个叫做现在新的叫 Google 图书，好 ，Google 图书。所以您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试看看，不见得要在上面买，但是你至少可以把它当做是一个好像搜寻引擎来看，去找我们的这些所谓的图书的资料。好，好。